妈，是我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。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扎眼的小太阳。是哪个到我车会儿来？还挺大胆。妈，是我。要不然你先把我这车会儿后来整啷个那天打柴油的了。妈，看的是点点啊，没得影响。我帮他解释，你中间有影响没影响，我不晓得啊。哦耶，我还说是哪个还跟我带好呢？可能还是你回江北来的了，你看给整啷嘛，看来整尿了。有啷整尿的嘛？我地板看来整粑粑吃的。走，姐妹。醒来，窗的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笑一笑就灿烂，唱一句歌就舒展。说起一点一滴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。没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，只要自己够喜欢。至少还有温柔的烟火，还在夜里看月亮。心情哭得再晚，也要留一身天窗。岁月很长，你看小狗在家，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宇宙醒来，窗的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一眼相识什么，就把世界看成什么样。偶尔难题加点重量，也要轻轻的旋转。所以无论如何，老是这儿好吃个，几十多岁了我都没吃过这些稀里古怪的，每天我都倒进菜花来弄。生儿的菜花儿，你这的后个自己晓得好吃了哇。